日本超火爆的流水素面，游客体验后表示不能接受，感觉像是在吃口水。每个国家的饮食习惯都是大不相同的，我国各个城市就因为地理位置的差异，导致人们的口味各异。其实，在其他的国家也是这个样子，就比如说在日本也拥有着非常悠久的美食文化，但是在日本大多都以清淡的食物为主，其中面条就是当地的一大特色，尤其是流水素面，虽然在当地非常受欢迎，却也受到了很多人的吐槽，并不是因为这种面的口味不好，而是因为它的吃法太过独特了。因为在吃面之前都要准备一条长长的滑道，制作好的面条就要从滑道的一端流向另一端，而顾客在吃面的时候只需要用筷子拦截滑道上的面条即可。虽然吃法非常的新颖，但往往也会有很多人厌恶的事情，就比如说在滑道最末端的人往往都很难吃到面，毕竟只要前面的人不断夹面，后面的人就几乎吃不到了。其实最主要的原因还是人们所使用的筷子会直接伸进滑道当中，这样一来后面的人就只能吃前面的口水了。虽然这一点让人很难接受，但因为味道实在太好，所以也有很多游客经常会去吃。